观众朋友大家好，您现在看到的是河南卫视武林风的比赛，我是主持人南巡。今天一起跟我搭档解说的是著名搏击评论员宋超老师，欢迎宋老师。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一场75公斤级的比赛啊，这也是我们 WF 的国家级金腰带挑战赛资格赛的一场半决赛哈。没错，李辉大魔王我们大家都很熟悉了，75公斤级的比赛，然后他对阵的是常俊成雪豹哈。是的，两位选手呢都很年轻啊。对，特别是李辉，值得一提的是他在去年的时候在最后的决赛当中点负了徐元庆，是，所以错失了这条金腰带。所以今天常俊成其实也是两个人，我说还挺有意思的，在我们拿到他们之前赛前资料的时候，常俊成也是之前负给了徐元庆，也是点负哈、啊、哇，所以他们今天都是奔着复仇而来的，没错，所以两个人也是格外的卖力啊。嗯，那一上来大家能感觉到，你像李辉的打法，我觉得这一分钟过去打得还是很巧的，大家看到就可进可退啊，哎，连续的输出，内围上钩给的不错。是的，李辉是来自内蒙古啊、嗯、所以说他的整体的维度和素质都是不错的，是毕竟是吃牛羊肉出身的而且他之前的教练还都挺厉害的哈，你比如说在内蒙古巴彦淖尔的时候启蒙恩师是李岳飞，后来在陕西省散打队又到了宋志平，给了一部分的就是带他训练嘛，加入民国之后现在还有俄罗斯的教练贾马尔尤斯波夫，所以他的一路的成长我觉得还是比较立体的，就是各种各样的打法都能够经历过哈。是的，而且他的大赛经验也很足啊，没错，取得了不少成绩、嗯、也先后战胜了像武警三剑客之一冯兴礼、嗯还有焦富开，以及上场我们看到的谭晓峰，对、嗯、还有丁猛啊，想想，但是很奇怪的是他两次都已经输给了这个徐元庆哈，是徐元庆是不是有点克他，这个倒不知道哈，但是我个人觉得可能是他在打法上比较吃徐元庆吧，就是你看，因为大家能够感觉到，就是我们刚刚在介绍他们的时候画面当中可以感觉到李辉这边我个人觉得他是一个非常会用自己巧劲儿的运动员，嗯，但是他如果碰上徐元庆这种，就是我们跟你不聊那么多，就是死拼死打的那种的时候，徐元庆让你摸不着头脑，没错，就是他就是徐元庆的这种打法，从来都是我就死打，嗯，就是我高频次的输出让你招架不住，我就不让，没错，让你知道我下一秒会出什么样的动作，而且他更加多变一点，然后但是我一直都说，李辉这边。他就属于那种就是进退结合的比较好，而且我对他的评价就是劳逸结合的相当好的一个运动员，哎，很巧妙，没错，比较成熟的一个打法。对，你看整个第一回合我们大家看下来，比赛的节奏就牢牢地掌握在了李辉的里面。对，我太知道自己我什么时候要前压，然后我什么时候要撤，然后我打完一波进攻输出的时候呢，我可能会给自己一定喘息的时间让我休息，然后毕竟我肯定像这种资格赛的挑战现在是3个回合嘛，对吧，我后期可能还要打5回合的比赛呢，对吧，那我是不是能够更好的去合理分配我的体能。第二回合的比赛 Round 好，第二回合开始了。嗯，今天这个李辉呢其实是第二次挑战我们国家级的金腰带了，是去年呢是点负给了徐元庆，所以错失了这条金腰带啊，没错，看看今年能不能挽回一把。哎，那这个常俊成呢在第一回合当中呢，我觉得他的防守做的还是有点欠缺，嗯嗯，就是李辉哎一出拳的时候就能打进去我觉得他更多的可能是在自己的移动上吧，就是不够灵活，对，而且是陷入到了对方的节奏，就是老是跟着李辉走，对，而且李辉最大的特点就是说他很多就是撤退性的步伐啊，你觉得他是防御的时候，他可能通过自己的移动把你带到他自己的另外一个进攻里，就是一会儿我们来看一看，而且今天拳给的不错，今天李辉的这个拳法的连击也不错，很流畅，对，嗯，而
对手啊，常俊成在中线的防守上做得不够那么好，你看很多时候会在中线的时候被对手给打开，刚刚那个动作就是一个下压击腹，完了之后中线下压，然后两个肘一下压中线就开了，而且他的这个动作有点闷，就是没有打得那么干脆，对，就不灵动哈，不灵动这么说。不过他这个发型确实今天啊很出彩哈，但是这种东西解决不了问题，你看这就是刚刚说他中线的问题，就是李辉现在他自己的前直和前四很容易的就打进来了，这样对他来说节奏控制真不对，不是一个好方式哈，就是因为你看我如果中线打出来之后，你一个后一个前点，你身体稍微一后仰，我后手上来之后呢，我就可以有很多的选择，我可以后手切我自己的外线，然后我也可以下压去击你的腹，都没有问题。其实这个时候我觉得李辉可以找准时机去抓一个脸点去做一个 KO 或者 TKO 的动作，因为我觉得对手这个常俊成啊，确实他的一个这个防守做得不够牢固。对，大家可能听不见啊，我们现在在现场听见常俊成的教练嗓子都喊哑了，手拿高手拿高手拿高，急死了。其实每一次比赛的时候啊，比主持人喊的都厉害的，就是我们这个边角的教练了。你看常俊成的手，你自己看他的手，所以现在你看李辉很容易、啊，很容易塞进去。没错，我一个就现甚至都不用塞，就我一个上步前直上头就可以了。对，这样已经打法已经屡试不爽了。你看又一个，所以在这个时候应该要赶紧提醒一下这个常俊成啊。你看后手前摆，包括自己的后摆，现在都能够上头了。哎呦，我都替他着急了。没错，要不说教练嗓子都了。李辉还是打得比较轻松的。对，对，你看、哎、看看、哎，很快、哎。然后一个上来后手完了之后打一个一二一，马上就上头。最后的我觉得李辉也有点保守了、嗯、趁着这样的一个乘胜追击，我觉得可以做一个 TKO 的一个动作，这就是他的我刚刚说的一个词叫劳逸结合，劳逸结合收放自如就是我第二回合的优势可能会觉得比较明显哈，就是基本上都是虽然没有太大的重击哈，但是如果咱们一种假设，如果这要是算点数的话，我上头的这些拳一定是能够算点数的，在裁判的眼当中啊，这一定对我是有利好的，对吧？我这拳不重，我是没有把你打倒，对吧？但是我持续的进攻输出都是有效进攻，对，而且我是占有优势的。对，那你想，那我第二回合，假如说第一回合我们俩人打平，假如说哈，我们现在就是分析整个三回合的态势，第一回合假如说咱俩五五开，那第二回合我有明显的优势，第三回合我的心理状态是不是更好？对，对，这一点就是，这就是我说的，就如何去阅读比赛，对于年轻人来讲可能是非常重要的，就它是一个比较。能够劳逸结合的选手，对，李辉还是大赛经验比较丰富啊。没错，我们看第三回合李辉怎么打吧。嗯，咱不过多的这个输出，但是起码别让对手打到你。嗯，对，你看腿基本上不上啊，就是找机会还是打头。哎，又一个，哎，后直塞了。第三回合，哎呀，没错，很关键这一回合。是，手还是拿太低啊，就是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啊。嗯，反正我在。因为要解说比赛嘛，所以我平常也会练一练。我被教练说的最多的、骂的最多的，也是我手的事儿，就是打着打着就下来了。对、嗯，这个可能会成为一个下意识的动作，就是很致命的。对对对，一击就可能让你击倒。没错，作为运动员来讲，如果你尤其是在打比如说像拳击或者自由搏击的比赛，这种拳的重量比较大的时候，占比比较重的时候啊，就是这个手的位置非常重要。对。哎，而李辉他的输出很均匀，对，但是呢每一次打的都很有效，对，不徐不急，对吧？我觉得你觉得这个节奏掌控的刚刚好，我觉得跟他的性格也有关系。没错，哎，私下我这个跟李辉交流采访的时候啊，嗯，他也是那种不紧不慢的一个性格，就是我也不着急，你看啊，就是哎上打头下击腹打得也很立体，而且我现在脚步更多的，如果想要去压制的时候，我就能把你给逼到死角里，对吧？如果我退的时候，你一上来，然后我一个上步，又是两拳上，就四拳了。这个是，哎，这个时候，这个常俊成一定要有一定的动作去做输出的，要不然这样的一局，你看又一个，就轻松又被李辉拿下了。对，嗯。而且这个拳拳上头很致命，哎，有提到的动作，应该是一个击腹啊，膝盖抬的略微有点低，嗯。所以你调整一下，就是今天常俊成是碰上了一个这样的对手哈，这样就是如果他碰上像我们的
武林风大级别的周威那样的。哦，你记得吧？就是拳很重，对吧？哎，反身摆腿，就拳很重。那如果你这样的空当暴露给他，可能这个比赛早就结束了，对，会被打 K 掉。所以这个我建议一些运动员还是在私下训练的时候一定要做好这样的一个习惯。对，嗯，这个是防守不一定是防对手，有些事他会形成一个习惯性动作，嗯，习惯性动作就是一旦累了或者说就是一旦体能下掉的时候手自然就垂下来了，所以这个习惯啊不好改。对，所以也要从日常的这些训练积累当中，对，主要还是自己训练当中的一个意识建立。对，哎呦，改掉这个坏毛病啊！我看，哎呀，这一回，哎，这一会儿好像调整好了，有状态了。就常俊成现在还有最后不到一分钟的时间的时候，要打一波自己的进攻输出。嗯，不管怎么样，还是要打的呀，打的这个场面漂亮，才能这个不愧于这场比赛呀。嗯。又是给一个前刺，就是后撤步的时候防守没有做好，对手一拳又上头了。因为两个人身高臂展都差不多啊，都是一公分，所以我个人觉得在移动上啊，包括距离上，基本上是五五开，没有太大的问题。是的，哎，常俊成呢，是来自湖北襄阳，嗯，跟小虎算是老乡。哎，对，嗯，哎呦，这个没有踢到。是的，有点可惜。来给一个正蹬。这拳给的不错啊！哎呦，其实他，我感觉第三局他是想找时机去做一个 KO 的动作，但是一直没有这个机会。对，这样打的话，就你的防守又不好，那我们两个人在距离的把握上，大家是五五开，你又没有说身高臂展的优势，对吧？那我去打你的时候，我只要保持好我自己的有效进攻输出就可以了，而这个进攻输出我并不需要多。关键是要准，对，对吧？我的输出率就是我的准确率。那这场比赛结果到底如何呢？下面宣布比赛结果。场上三位裁判员一致判定比赛结果30-27。比赛结果，洪方胜。